举报他没有用，人家没骂你，你举报，就他骂你，你举报也没有用。你以为像主播玩啥容易逼累的，你举报他就违规呢？歪歪对游客这一块管的老松了。你受伤也没用，官方不会管你受不受伤。你又不是国王，你又不是消费大哥，人家管你受不受伤啊？官方说你使，还没装完，这半天呢？打电话问啊。听着，这车声是不是？那是不能误车了吧？那去年这家车误的，去年下雨吗？嗯，拿东西不好拉。看着都在地儿摘的，这花生今年个头呢，费劲去了。咱这费劲，你知道我妈那边是谁？嗯、人家搜得着，你为了打工去，我们那不有货源吗？打工人一天100多块钱呢。嗯，完人就搜得着，搜得着人这个地里全堆了。人家移动的车，你要是让人家出人也是16一袋，你要人家不出人是人家不出人的价，人直接上地里给你打去，你说上哪就上哪儿排队，嗯，人直接搁地里打，像咱这费逼劲我拉家的，这个咱这地不行，咱这说咱这机器也少，你发现了没有？嗯，人直接就给你一条龙，你要给掏钱也行，不掏钱打完花生秧给人家。嗯嗯，你到婶儿包大队的地不全是搁地里起，起完了人也不用船，你给打。你那不平地吗？现在咱都山地吗？没有事儿了。人家直接就搁地里，直接就打完装袋儿了。打完装袋儿直接卖了是。人都搁像咱，我发现咱这旮旯人呢，给起花生的技术也不行。像我妈那边给起花生，都很少捡花生，捡一大堆。嗯。人家不掉角。咱这个掉角。咱那个